各位仙友，欢迎观看三生三世枕上书。有点无法无天的小姑娘，不是，凤九急声反驳，倘若我懂事一些，就该明白你的苦衷，而不是日日去缠着你，让你诸般难为。他应该偷偷的去三生石刻名字的，而不是弄得惊天动地的。看出了他的想法，东华有了怒意，我不准，你可知，你那时的举措险些把自己害死。你爷爷曾说过，即使九尾狐一族的九尾哥哥是法宝，也不会有人如此想不开，那无异于自寻死路。可是他呢，说断就断了，那是我想到的唯一的办法，纵使只有一线希望，我也定会试上一试，若是再来一次，我也会做出相同的选择。凤九并不后悔，他唯一觉得不妥的就是让他知道，怒意转变成无奈。东华长叹一声，可是我会后悔，早知如此，哪怕是威胁，也该让哲言帮你忘情。什么？凤九眉头微蹙，想起了哲言屡次来找他谈话的事情，怪不得哲言有事没事就来问我要不要喝药，原来是你。豆大的泪划过脸颊，他不可思议地质问，这算什么？你要我忘了你，那你呢？满心苦涩地在太晨宫里待到地老天荒吗？至少那样，你才能回到以前那个无忧无虑的青丘地基。东华温柔地用衣袖抹去他的泪痕，然后呢？你难不成还要眼睁睁地看着我嫁给别人？凤九当下就觉得有气，可是更多的还是对他的心疼。那样也好，他不是没有考虑过这个可能，对他而言，只要他能幸福就行，好什么好？眼泪如断了线的珍珠，落得越来越急。你名字那时不在三生石上，所以不会与人有姻缘，可同样的，那块石头上只浮现了我的名字，所以我也不会与别人有姻缘，你这样岂不是把我往火坑里推吗？九儿，东华无奈了，不想他会如此难过。哼，凭什么要我忘了你？我不要，不要。凤九拍开他的手，转过身去，我生气了。说是生气，不如说是心疼他的委曲求全，是我考虑不周。九儿，别气。东华从身后拥着他，语气低柔。凤九难受的咬唇，转过身时依旧是泪流满面，他手握成拳，在他胸口捶了好几下。笨蛋，傻瓜，好好好，九儿说是什么就是什么。凤九破涕为笑，心中还是不满。哼，东华拿着帕子将他脸上泪湿的痕迹轻轻拭去，恢复了他原本的花容月貌。二人离开法镜寺的时候，远处传来吵闹声，定睛一看，一个穿着破烂袈裟的男人正在被许多人追赶，他的背上是一个盖着红盖头的新娘子。什么情况？出家人抢亲？凤九脑海里突然出现了各种话本的情节，背着新娘子的人跑出一段后，终于停下了脚步，过去看看就知道了，东华说道。这时候所有人都是气喘吁吁的，只除了那个新娘子，只见她一把扯下红盖头，是又羞又气。你这人好生奇怪，我与你素未谋面，为何要做出这等荒唐事？新郎官缓了缓，也开始指责，看你的样子像个出家人，为何要拆散我与我妻子姻缘？那人抽出了腰间的扇子，那把蒲扇也是破得不行，他摇了摇扇子，和尚，我可没有要拆散你们姻缘的意思，这坏人姻缘可是要遭天谴的哟。我还以为是这人对新娘子有意，上门抢亲的呢。凤九咕哝着，那他这样是要做什么？太无聊了吗？东华看了看一行人跑来的方向，掐指算了算，知道了这人的用意，他是在救人。救人？凤九看向那个新郎官，长得也是老实巴交的，这人看起来不像是会虐打妻子的类型啊，莫不是知人知面不知心？不是，这对新人是良缘，那个和尚救的是一整个村子。凤九眨了眨眼睛，我怎么越来越糊涂了？救人需要抢新娘，你看他们过来的那个方向，东华指了一指远处的小村落。这时候全村子的人都开始声讨着和尚，变得吵吵嚷嚷的，不多时轰隆隆的响声盖过了人语，只见一座奇峻的小山峰落在了村落所在的那块平地上，小小的村落整个被压没无踪。那个村子的人看见这个都呆住了，这才意识到这古怪的人是在救他们的性命，纷纷跪拜了下来，叩谢他的救命之恩。这时候站着的就三个人，立在一旁的东华和凤九，还有那个穿得破破烂烂的出家人。凤九指着那座小山岭，
觉得这轮廓好生熟悉，这不是西方梵境灵鹫山的一部分吗？怎么飞来这里了？是吗？东华没忘记，他这娘子可是和西方梵境关系匪浅。嗯，山峰的西侧有尊肚子很圆的弥勒，那是我和西友一块儿拿石头磨出来的，还有那三个红字也是我突发奇想拿师父磨珠墨用的赭石乱涂上去的。东华低笑，九儿真是调皮，即使失去了记忆，搞怪的性子倒是一点都没变。闻言，和尚看了这二人一眼，若有所思的笑了，然后他移转目光，把跪在地上的年迈村长拉了起来。我佛慈悲，你们种了善因，自然会得善果，命中不该有此灾厄，你们快快另觅他处，重整家园吧。这人该不会就是说书人说的那个和尚吧？凤九看向东华，举止怪异，穿着破烂，不修边幅，再加上方才的善举，全部符合，应该没错。好不容易送走了这一大群村民，那个人笑眯眯地走向东华和凤九，这不是我们西天的狐狸师妹吗？咦，凤九一呆，不记得西方梵境有这样一个人。降龙少阳君果然好眼力，贫僧在凡间法号道济，道济双手合十，亮明了身份。许久不见，狐狸师妹的修为怎么不增反减？他调侃道。原来是降龙师兄，我叫白凤九，师兄叫我凤九就好。凤九，道济摩挲着下巴打量了凤九好一会儿，做沉思状，确定不是叫凤八吗？哈哈哈，东华轻嗨一声，眼中也是笑意满满。凤八，顺着他的目光，凤九不解地看向身后，这才意识到这个八很有可能指的是尾巴树木。在西方梵境的时候，他是只八条尾巴的小狐狸。他恶狠狠地瞪了一眼笑得正欢的风和尚，你才凤八呢，这你可冤枉我了，和尚我可没有尾巴啊，莫怪世人都叫你风和尚。凤九也不是好惹的，立马回枪过去，还整日说什么酒肉穿肠过，佛祖心中留，你也不怕给世人留下个坏榜样。道济摇了摇手，有点置身事外的样子，这可不能赖我，我这事可是每次都念完四句才作罢的。四句后面还有两句，道济就是葫芦喝了口酒，随后摇头晃脑的吟咏起来，酒肉穿肠过，佛祖心中留，世人若学我，如同寂寞道。凤九想了想，点点头，这才像样吗？心性不坚之人若是学了你，可就真是入了魔道了。看样子少阳君是与小师妹喜结良缘了。道济看了看二人的亲密互动，眼中有着欣慰，你也知道吗？你不如问这西方梵境还有谁人不知。道济夸张的惊呼，你见了少阳君一面之后就一直痴痴呆呆的，后来索性跟着他跑了，我们可都看在眼里。东华笑了，凤九则是娇羞地跺了跺脚，才不是你说的那样。知道凤九不自在，道济故意再补充，不是吗？我分明记得自少阳君走了之后，你就像失了魂，往日的悟性慧根也像是跟着不见了哟。东华不忍心帮着凤九解围，为何唯独你一人入了凡世？道济笑了笑，没再多说，他双手合十解释道，皆因七世尘缘未了，难成正果。你原来没有成正果啊？凤九十分讶异，他还以为师尊座下弟子众多，并不是个个都能成正果的，比如你。那师父要我们儿子去他座下修行是什么意思？凤九倒是想起这件事来了，他一脸期待地看向道济，希望他能解释一番。师兄，你可知道些什么？他只说了两句话，一句是你与少阳君有缘，之前经历的种种均是你们的劫数。凤九点了点头，这句话是他在离开梵境的时候师尊所说的，那另一句呢？好了，今天就讲解到这里，如果你有不一样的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和小影一起讨论哦。赞同小影的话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小影哦，我们下期见。